老铁们看一看哈，这是一个有大米的八爪鱼啊，大米特别香，是它的籽。咱再加点料，还有一肚子的黄河沫。喜欢这个老铁给个关注，给个双击，这样。这爆头啊，老铁们，带黄带沫的这种啊，冲上黄河沫，特别香哈。你那鸟别掉锅里啊！喜欢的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。是个大龙虾尾啊！看看这个肉啊，看点汤。有没有想吃的？有想吃的来我这儿，请客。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啊！吃个超级大的大爆头啊，看看大不大？哎呦，全是沫和黄，有点烫啊，太烫了，把这手都沾黑了。烫烫，喜欢吃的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。饭熟了，老铁们，给家人们爆个头啊！加点辣椒油，哇，这么大个爆头，带黄带沫的这种啊，特别好吃，特别香啊！喜欢吃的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啊！今天给老铁们整一个大海参，看到没有？咱家老铁有没有见过这么大的海参？吃它啊，生呛它。特别脆。喜欢吃的家人给个双击啊！哎，爆个头啊，爆个2斤重的大爆头，再加点料。黄沫都有啊。喜欢这个老铁给个双击啊！腿，还有加点料。给咱家人爆个头啊，看看多大呀！哦，啊，有点烫。带黄带沫的那种啊，吃个大肥腿。喜欢吃的老铁给个双击啊，给一个啊！大爆头啊，带黄带沫的这种啊，看看全是沫和黄。喜欢吃的给个关注，给个双击。给老铁们爆个头啊！看看这个大爆头，脱了皮的大爆头啊！满满的都是大米哦，大米是它的籽，特别好吃。喜欢吃的给个关注，老铁们，谢谢。熟了，老铁们，给咱家人爆个头啊！等一下，哎呦，还给我来点狠的！哇，好了，我去，太狠了！太辣！喜欢吃的给个双击，一人给一个，太不容易了。来个爆头啊！加点辣椒油。
特别香哈，还有腿。喜欢吃海鲜的老铁们，给个关注啊！谢谢啊！饭熟了，老铁们，吃个海绵宝宝的好朋友啊，派大星。哎呦，看看里面全是籽啊，特别好吃。喜欢吃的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。谢谢了，老铁们。开饭了，老铁们，吃个大爆头啊！带黄带沫的那种啊，大点料，再点辣椒油啊。喜欢吃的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，感谢啊！给咱家人爆个头啊！看看多大呀！哦，啊，有点烫。带黄带沫的那种啊，吃个大肥腿。喜欢吃的老铁给个双击啊，给一个啊！开饭了，老铁们，吃个啥呀？吃个海胆啊！听说那个头开海胆容易上热门哈，咱这个头功不行哈，咱就用个嘴巴开吧啊！啊，开了啊！喜欢吃海鲜的给个关注，给个双击啊，感谢啊！来了，老铁们，哎呀，大龙虾，孩子马上放学了，留给孩子吃吧。来个大爆头，带黄带沫，特别香。喜欢吃的给个小红心啊，谢谢啊！开饭了，老铁们，吃个大爆头啊！哎呦，今天那个大爆头又大又是麻麻赖赖了啊！哎呦，马上就要长大米了。喜欢吃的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。今天母亲节啊，老公说给我做一锅好的，我看看他做的啥啊？哇，面包馅倒是够硬啊，但是爆头好像没给我整爆头，我最爱吃爆头了。天天不让热门啊，爆头也不舍得给我吃了，弄个假爆头给我，看看有没有黄。不过挺好吃。还有黄。老铁们给个双击啊，给一个啊！开饭了啊！吃个竹节蛏，大子弹头啊！喜欢吃海鲜的老铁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。熟了，老铁！哎呀，吃个硬货啊，那个帝王蟹，悄悄的啊。哎呦，哎呀，帝王蟹就它的腿好吃啊。肉特别的嫩，哇塞！啊，咱家老铁有没有想吃的？想吃的给个关注，给个上酱。这个老铁们，大鸡排有没有吃过？想不想吃？
想吃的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啊，老铁们！有时间来请客，吃大龙虾啊！吃爆头啊，老铁们！带黄带沫的这种啊，冲上黄河沫，特别香哈！你那鸟别掉锅里啊！喜欢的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。是个大龙虾尾啊！看看这个肉啊，看点汤。有没有想吃的？有想吃的来我这儿请客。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啊！开饭了，老铁！来，那个大爆头啊！哇塞，这腿太长了。太好吃了。喜欢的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啊！老铁们吃面包蟹啊，满满的都是黄膏。喜欢吃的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啊！下个视频吃大帝王蟹哦。这熟了，老铁们啊！有没有食欲？哎，窜到！感觉有食欲的老铁啊，给个关注，给个双击啊！是不是？熟了，老铁，开饭了啊！人家都头开面包蟹啊，我也不用头开，我这面包蟹已经开好了啊！看看啊，带黄膏的面包蟹啊，特别香啊！喜欢吃的给个双击啊，谢谢啊！